要放暑假了啊，或者炒那种麻的，都能过不到的。锅子盖啊，大人注意到不要没下火，注意混水。哦。好，今年子没涨水啊，端午节没涨，你看它河头炒着麻的。有还嘛？之前好慢慢搞。好的，这个是好，我这一道来，快点就知道了，这太对不对？啊！搞就搞太早啊，好，旁边全部旁边啊，啊，搞不起再给转，我再搞啊。好。推到这里去了，我赶紧划到推进去出去。哦，这看天都亮亮起来，红天亮亮了。啊，我可是听到这细亮，感觉我都麻的，好的。哎，妈妈。不有点嘛？哦。下水了嘛？这么吃不到，吃不到。这个水那边行嘛？对，都知道了。我不晓得，你搞到10点钟过来，放工了啊，明天又来了。